今天是2009年的4月4号。四月的时候，天，蛮多花都准备要盛开了。前面这边这些都是属于樱花树，但是，应该要过一阵才会开喽。因为这里还有一些印第安的图腾，加拿大图腾是蛮，这个印第安的图腾很多，几乎每个地方都看得到。下，是吗？